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在水中抽身，不过我没掉什么血，等他退线吧。有病啊！ 这有什么说法吗？我的仇恨将沾满鲜血。这经验都漏光了，这样子，这不是砍死我？好吧。 虽然我也很想吃大车，但是不回不行。我要一路砍回比尔吉沃特。 阿黄抓他！阿黄，他说你是垃圾，我说你不怕打野抓吗？他说打野就是垃圾。他是我，我10分钟抓他10次。他妈的，要调一下那个东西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。 我要保住我的血量，等下环子来了，我上不了，只能让他1v1就难受了。他不又死了？装什么呀！我操！你说这德勒文一会会不会喷打野？ 我要暂时远离杀戮了。Shut down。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。确实，这个是一抓就死。他没闪，他好像连眼都不放。他好像连眼都不放，他妈的！ 清算就要来临了。好的。 这跟白烂有什么区别？我感觉他已经有怨气了。我感觉到他的怨气很大。
他还没有记忆，但我有。跳给我大神，哎他妈还跳空了，就离谱！我操！杀爱的杀，牛逼！更多火药，背叛就在伤口上发现一次人。又一个，一次转身得到的是一把匕首。毁了，我操！怎么变稳了？当心炸药桶！回来时会变得更强，缓慢的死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不要以为跑中路去，你们就能安逸。手枪还是弯刀，我都无所谓。暂时远离杀戮了。断线了吗？可惜了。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才有分量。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鼠辈。要时刻留心背后。我在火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他们怎么会换线呢？他们又一个人们背叛我。没门，不再有枪了。这也太简单杀了吧，这个塔都不打我的。就无可再痛了。更多火药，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吗？感觉这塞拉斯来到上路就后悔了。瞬间移动，
差点被打，兄弟们。憎恨是小孩子的用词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西兰刀不等于无限蓝，等于什么？主要我后蓝量底等级起来的话，本来一发 Q 就35点蓝，我攻击力高，他吸56点蓝，然后我的 E 又是无消耗 ，W 又不经常吃。沾满鲜血，没有什么耗蓝的技能的，他就前期废了。又一个死亡的潮汐，我的归来，更多火药。要不是就 A 死我了。效果强。消防。再见。我吐了出来。一个被动走了，得了文物，活了。我很少忘记事情，更不会忘记仇恨。不要以为我不在，你们就能安逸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所有大炮，我像生错了，我生那个就好了。帮俺打野缓解一下压力，刷刷野怪。黑头，我是那个人。我这个二连筒怎么样？有没有脚本的味道？万尼玛！还好，哦，我是先死的。哎，我没超神，我操！七杀必死。不过还行，得了温之前，我这不再去下路把二塔拆了，这样我就有训练暖气飞的。
塔拆了，人头也拿了。我来。背叛就像在伤口上撒盐一样刺人。滑铲没用啊，本来伤害就能够杀，就够杀他，我再按滑铲没意义。拆完这个塔1400，还差300。杀一下，妈的他怎么这么勇啊，小炮放我决斗这屌，我靠他个嘴。缓慢的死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转住 ！Shut down！砍断他们的骨头，就这么干。我操，怎么这么痛啊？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才有分量。小炮不会再下路吧？不买装备，钱不够了，要1700。我操，今天有点热呀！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。今天怎么感觉很热呀？啊，没 K 了，反杀不了。我回家补个装备出来干他们。哎呦，差一点，操！永不动摇。打了吧，你会飞。打了吧，别爆炸，把 Q 留给德班，千万不要 Q 泰坦。喷他 Q， 这波剪下来，这波剪下来让那个新剪辑给我加一条金龙。嗷、哦、1v5 5杀，怎么说吧，
了。炮火轰鸣，我看见你。啊，我操。回放 OK 了，哈哈。